哥，英俊哥，我没事。现在好点了没有？哦，美女，我好喜欢你的眼睛，黑黑的，真好，不像我这样，我是蓝色的。我是林默，不是刚才那个女人。真好啊，真好看。刚刚那个也不是女人，真是醉得厉害，一见面就醉成这样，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放纵了？我记得她以前……哦，是我的小可爱啊！嘿嘿，嘿嘿，你去哪儿了？我找你找了好久，我找了每一个地方，学校、家里、那棵树，还有火车道那里，我还以为你死了。你让我好担心啊！英俊哥，那个……小臭，你说什么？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太过分了！啊，我怎么了？好了，我知道了，是我的错，你不要哭了。我喜欢你的眼睛。又来了，把我看成那个伪娘，你再胡闹下去，我就走了。你干什么呢？亲一下我才不算亏，难得遇到一个对我胃口的。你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吗？我……这都是你的错。风吹的头好疼，昨天忘记关窗了。我家里有落地窗吗？昨天和他们庆功，然后喝多了，林默也在，但是后来发生了什么记不起来了。唉，好像还有个长头发的女人。哦，大概是和那个黑发的妹子回家了吧。年纪大不能再这么胡闹了，要是被小家伙知道会学坏的。我去，什么样的女人会住这么豪华的房子？难道是白富美？完蛋了！啊！为什么睡在我旁边的人是他？昨晚发生了什么事？干杯！美女，你的眼睛真漂亮。你在向我搭讪吗？我这个是大直径美瞳哦，要不要试一试？你该不会是推销员吧？那你介意我去你家给你推销吗？那你可能
要推销一整晚哦。小帅哥，你就打算这么坐着吗？陪陪我们嘛。我真的不会喝酒。等我一小会儿。走开，走开！一群饥渴的家伙，让我看看我家小孩有没有被人占便宜。英俊哥，你醒醒！英俊哥，英俊哥。我在想什么？对自己兄弟下手的话，我还是个人吗？亲亲你。所以后来呢？然后我们两个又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感觉下面不太对劲啊？我有种不好的预感。太糟糕了！我不会真的对他下手了吧？不会的，不可能！等一下，完蛋了！不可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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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可能！我这辈子再没有节操，都不会对弟弟下手的。只能确认一下了。到底还要多激烈？啊！你在干嘛？啊！我看你穿这么少，怕你着凉。怕我着凉还掀被子？你不会是在检查昨晚的痕迹吧？怎么可能？你把哥哥我当成什么人啊？你昨晚可是一直缠着我呢。缠着你？不会真的？老大，你去哪儿了？快回来局里，出大事了！挂了？怎么回事？我得赶紧回去。我的衣服太臭了，借你衣服穿一下。英俊哥，你的手机又响了，要我送进去吗？你别进来，我自己拿。哦。在这里。被讨厌了吗？我先走了，回头再联系你。要我送你吗？你对这边的路也不熟悉。不用了，我叫个车就好了。得救了！哎呀，我这个糊涂脑袋，干脆都忘记不就好了？为什么又想起来了？昨晚上果然是干了蠢事，太尴尬了，简直不知道怎么面对他。要是没喝酒就好了。
对不住可怜的小家伙了。算了，以后再想办法跟他解释吧，还是先解决当下的麻烦。哎，等等，怎么是个男的？啊，我真是净干蠢事儿，这回麻烦了。太夸张了吧！哇，好有钱，居然真的穿了套房子在身上。这种人来我们学校干嘛？这不是前阵子在学校门口出车祸的那个女生吗？啊，太血腥了，她都不会害怕的吗？她生前做过遗体捐献，所以就这样血淋淋的送过来了。我看不下去了，啊，这画面太恐怖了。你休息一下吧，就算是天天泡在实验室，遇到这种情况也太离谱了。林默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林默，啊，哼，我知道你是谁。啊？你知道我是谁？我们走吧。尹才哲，20岁就取得了克莱登大学犯罪学博士，到 M 国联邦调查局接受训练，目前是 H 市的刑侦特调组组长。你今天来是为了在酒吧被杀的那个伪娘吧，师兄？连我曾经在这所学校就读的事儿都查到了，看来你是早有准备。我一向不喜欢做没准备的事情。这小子不对劲儿啊！明知道我来调查他，还这么冷静，一点都不像个乳臭未干的学生。想从他嘴里审出什么，恐怕很难。搞得连我都好像在他计划之内，真让人心里不爽啊！真是个难对付的家伙。不过，我跟你恰好相反，我就是喜欢做有挑战的事。你现在涉嫌一起刑事杀人案件，请你跟我们回警局协助调查。对不起，大蝶老师，但我实在忍不住。我昨晚喝的太多了，实在是什么都不记得了。不过，就算我记得也没用，毕竟我当时意识不清，不具有主观判断能力。监控录像记录了你和林默是最后接触死者的人，伤人的瓷片上有林默的指纹和血迹，他和受害者生前发生过冲突，至于到什么程度还不清楚。虽然法医的初步判定是非外伤死亡，但检方至少也会以故意伤人罪起诉他。林默现在是第一嫌疑人，最少要被监控48小时，除非法医那边拿出更有力的新证据。老大，你怎么一点都不着急呢？你的宝贝弟弟现在很危险啊！我再想办法了，可惜还没想出来。等法医报告吧，没有证据，就算是警方也不能随便定罪。老大，虽然你也是嫌疑人之一，但是我对灯发誓，绝对相信你是无辜的。可是，接下来该怎么办呀？你成了涉案人员，组里没人管，大家全都乱套了。上层怎么说？大概是要派新的组长过来。唉，酒后误事。听说特调组的老大已经来接手了。特调组？又是闵才哲，那家伙成天跟我过不去，跟小学生一样，为什么偏偏选他？放心，我们几个都是你的死忠粉。
绝对不会因为他又有钱又帅就叛变的。听起来分明就是已经叛变了。不好，林墨现在跟闵才哲在一起，应该是这样。他危险了，我得赶快过去，不能让那个疯子来审林墨。他可是有把嫌疑人打进医院的劣迹，这个疯狗。老大，你的脖子，小草莓。啊！还有，这件衣服不是林墨的吗？昨天你又在他家，难不成你们复刻啦？骨科？骨科就是，嘿嘿嘿嘿嘿。胡说什么？满脑子乱七八糟的东西。他是我弟弟，这件事绝对不许对别人说。嘿嘿，老大你脸好红哦，这可不像纵横情场的你哦。难道昨晚解锁了新世界？感觉怎么样？像话吗？一个女孩子说这种话，看来真是我平时太惯着你了。赶紧去催法医报告。